水的深海里，藏着多少的秘密？千年的海洋之心，引发了蓝色世界的危机。灰太狼的错误，由羊羊来结束。还有海洋的生物，大家团结一致，坚定的态度。让我们嘻嘻嘻嘻哈哈哈哈，游遍海底闯天下。让我们嘿嘿嘿嘿吼吼吼吼，今天要同心出发。让我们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就为保护我们的家。让我们一路向前，不怕考验，重新迎接春天的世界和明天。春天的世界和明天。骗人的10大书。别跑，灰太狼！快把碎片还给我！奇怪，明明看见灰太狼是往这边跑了的。灰太狼，快把碎片还给我！你好，你在找人吗？不好意思，我认错人了。那没事儿，我先走了。等等，什么事儿？请问有没有看见灰太狼啊？就是一只看起来很笨又很没有用，全身还没有任何优点的狼，就在这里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我没见过。等等，为什么你的后背会有毛？这其实是里面我穿了毛衣呀。今天怎么这么冷呢？现在好像是夏天吧？难道你……糟糕，被发现了。难道你生病了？是啊，我要去看医生了。再见。希望你早日康复。鱼怎么会有毛？它分明就是灰太狼嘛！美羊羊，你也太容易相信别人的话了吧？对不起，这次是我的错，我一定会找到新的海洋之星碎片回来的。有发现！找到了！太谢谢你了！你好，我叫大石，你的宝石可真漂亮，能不能把它借给我1天呢？还差1块宝石，这顶皇冠就做好了。好特别的皇冠呀！是啊，
是我用废弃的用品做出来的。请问你为什么要做这顶皇冠呢？因为我女儿要参加儿童节表演，这可是她第一次当公主呢。只是现在还缺一顶完整的皇冠，所以就想借你的宝石用一下。还是算了，这个要求好像让你挺为难的。因为这个宝石确实很重要。你确定只借1天吗？只要1天就好。那好吧。啊，谢谢你。什么？你把碎片借给石大叔了？哎呀，石大叔会不会是灰太狼派来的？我想起来了，我上次还看到石大叔把碎片给了灰太狼呢。快给我！美羊羊，你怎么又这么容易就相信别人啦？他肯定是个骗子，我们快去把碎片拿回来。美羊羊，他留下什么联系方式了吗？他给我留下了一张照片。走，我们去找这个骗子。等等，我觉得他是一个好爸爸，应该不是骗子。他一定会还给我的。不如我们再等1天吧。哎呀，石大叔果然没有遵守约定。我们一定要把他找出来。这里太大了，要怎么样才能找得到石大叔呢？我到那边去找找。那我们下车去问问人吧。请问你认识石大叔吗？我不认识那个骗子。请问你认识石大叔吗？石大叔，你们为什么要找这个骗子？石大叔真的是骗子？请问他骗过你们什么？石大叔他，这么痛苦的回忆，我说不出口。那是一个下午，石大叔我一定会找到他的。美羊羊，我找到石大叔住的地方了。可是这里根本没有照片上的屋子啊！只有一个原因，我知道，一定是因为我们找错地方了。哎呦，难道石大叔给我的地址是假的？果然，石大叔从头到尾都是一个骗子。对不起大家，我不应该轻易相信别人的话，不然碎片也不会被骗走。哼，千万别让我看见他！要是叫我看见他，我一定叫他把真正的地址交出来。那是石大叔吗？
哦，哈，原来他们真的是一伙的。灰太狼，你们都是骗子！啊！你干嘛呀？快开车呀！你们欺负我，没有开天狼号来吗？先生，行驶中，请你坐好，扶稳。哎呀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哦，终于找到你了。什么事？太好了，美羊羊，原来你在这里呀！这个可以还给你了。哦，你手上的碎片是我的那颗吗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你不是把美羊羊的碎片给灰太狼了吗？灰太狼？你们误会了，事情是这样的。喂，你看够了没有啊？不好意思，你能把这颗宝石借给我一天吗？这可是我的宝物，怎么可以随便借呢？那刚才呢？你为什么和灰太狼在一起？刚才他说他肚子不舒服，问我最近的厕所在哪儿啊？哎呀，原来是这样啊！可是为什么我们去这里，却找不到你的家呢？因为昨晚海龙卷突然就来了，我很惊慌，急急忙忙带着女儿去躲避灾难，而房子就被海龙卷给摧毁了。我为了找到新的住处，才耽误了还宝石的约定，真的很不好意思。太好了，原来你没有骗我。不对啊！啊，虽然你没有骗我们，可是为什么大家都说你是骗子呢？什么？我是骗子？谁说的？终于找到你了！我再问你一次，你告诉大家，我到底美不美？包大婶儿，我都说了好多次了，你真的长得只是一般。一般？我不信，我不信！我也再问你一次。你觉得我高大威猛吗？小壮，你真的不算高大威猛啊！什么？我不信，我不信！你骗我！我算是明白了，原来他们说的骗子是这么回事。谢谢你们帮我重建房子。没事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是大叔，你为什么要捡这么多垃圾回来啊？
这些不是垃圾，都是宝。虽然都是别人废弃的物品，但循环利用之后，就能改造出新的物品。真好，这样子就不会浪费啦。对了，你们有什么需要，我也可以帮你们改造一下。有啊，也许你能把懒羊羊改造的勤奋一点儿。什么嘛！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绿草也为我变得更香，天空也为我变得更蓝，白云变得更柔软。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心伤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。就算有狼群把我追捕，也当作游戏一场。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，笑容都会飞翔。就算会摔得站不起来，永远不会沮丧。在所有天气，拥有家人大小的力量。虽然我只是羊，虽然我只是羊，哒哒嘟哒哒。